想不赔钱怎么能行啊？必须要赔钱。不赔钱，大家这个法律，他妈是小破车，你还在这里嘚瑟不了啊？这一辈子最仇恨的就是到处没章看情说的人，你可不能看人渣，你知道吗？你是太累，你他妈的，你妈就是个傻逼，你他妈穷，这么说，我再没读过书，我告诉你，我也比你还有钱，你就是个傻逼，你穷，穷死你，你妹子穷，这年头你妈你，你穷你还有理了是吧你？放你的车，我告诉你，我他妈你的车我停满多少台我都赔得起，小烂车，你有本事你别在这里横啊，你前面不是很嚣张的吗？我嚣张你不是很嚣张的吗？你现在自己怎么这么小啊？你现在自己怎么这么小啊？你啊，你现在自己你老拜老是吧？知道你年纪大，你个老